我车上的电源可以烧热水、煮电饭锅、擦笔记本，而且是用之不尽、源源不断的，你相信吗？我在车里装了一个3度电的电池，很多人不懂的以为说，3度电怎么那么小？其实你想一下，一台比亚迪唐它的电车，它也才20几度电，所以3度电是不小了。开空调那种比较小的空调的话，可以开1个晚上。那么这个电源的电，我是在车顶装了3块太阳能板，一块是100瓦的，另外2块是150瓦的，总的400瓦。现在我们就来把这3块太阳能板给装上，测试一下效果怎么样。装之前需要把天幕先给拆下来。好了，我们把太阳能板框架还有它边缘的白色边都给喷黑，让它跟车的颜色形成一个整体，不会显得太突兀。下一期我们来接到电源上看一下充电的效果怎么样。